买了几根高速钢料，拿2根做扁铲试一下。在淘宝买的这种吧，好像叫什么落缝钢的，锋利度和耐磨性都差了一点。既然高速钢做爆刀好用，那这扁铲应该也没问题。据了解的话，高速钢的硬度比较高，但是比较脆，所以像凿子一样的敲击打孔的话就不行。但是用来修整木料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没问题。感觉这个扁铲好用多了，做了2个常用的尺寸，基本上够用了。